大肠，纯煮大肠。我给加了个滤镜，稍微白一点。现在吃大肠中，他总说我什么，就是太红了，说什么引起不适啥的。之前的都没有滤镜。所以后面这小灯总掉，得拿下来。我在养头发，你看，你们看，前面长出小毛毛了。因为我现在很少扎头，发际线太靠后了。我今年38，扎了一辈子头，半辈子都是。去年之前我还一直扎假，没结婚也是扎假，结了婚也是扎假扎久。